我想，如果这一次我们可以跟科恩公司成功合作的话，无论是对技术上的革新，还是产品质量上的提升，都会起到一个很大的推进作用。对于我们公司，既可以跟国际接轨，也可以进入一个新的高度。是很有好处。不好意思，打扰一下各位，刚刚科恩公司发来要求，说要重新合作。李佳，什么情况？你慢慢说。科恩公司不知道怎么知道了潘董之前和金融部经理一起联合弄虚作假的事情，现在科恩公司态度非常坚决，要求新加入的公司必须不能有潘董的加入，否则就要取消此次合作。公司之间的合作最讲究的就是信誉。既然科恩公司提出了这样的要求，那么我想，我们应该慎重地考虑一下。再过几天就是科恩先生来华签约的日子了，希望大家可以尽快地做出决定，是要继续这一次的合作，还是要放弃这样的机会？大家不是已经说过了吗？金融部的弄虚作假，完全与我个人无关。现在科恩公司提出这么野蛮霸道的要求，这简直是蛮不讲理。大家不能任由他摆布。潘董事长，这并不是我们的想法，而是科恩公司的决定。不，是有人在搞鬼。是你，一定是你。大家不要上了这个沈长青的当。我们马上就要跟科恩公司签约了，怎么可能为了这个莫名其妙的理由，就放弃了已经谈了几个月的生意？一定是他在危言耸听，好达到他不可告人的目的。潘董，如果您觉得我是在危言耸听的话，那么现在我就可以当着所有人的面打电话给科恩公司问一下，他们到底是不是这个意思。科恩公司是一家在国际上赫赫有名的大公司，他们自然最讲究的就是信誉。而潘董事长您在执掌期间，利用大家对你的信任弄虚作假，这就是最没有诚信的表现。如果真让潘董事长加入进来的话，那么科恩公司肯定不会跟我们合作。至于怎么选择，那就交给董事会吧。我赞成把潘董事长排除在这个计划之外。你和这个丫头蛇鼠一窝，根本是一伙的。且不说长青是我的未婚妻，她做的这件事情是为了保护大家的利益，我当然支持她的决定。你，潘董事长，你现在怪这个怨那个的，你怎么不想想自己的责任？如果你洁身自好，科恩公司怎么会不屑跟你合作？好了，不要再争了。既然是公司的事情，还是由大家投票来决定吧。同意把董事长排除在外，继续合作的，请举手。你们难道忘了，这么多年来，是谁让你们得到了这一切？当初您昧着自己的良心，为了自己的私利损害大家利益的时候，您就应该想到会有这么一天。潘董事长，如果您要怪的话，那就怪您自己吧。说得好，每个人都要对自己的所作所为负责任，大家不要觉得亏欠他。我不会就这么算了的。哼！你们这么做是违法的，我要去告你们，我要把这件事闹大，看你们还能跟科恩公司合作。把我排除在外，我让你们也做不成这笔生意。好，潘董事长，
如果您真要这么做的话，那么我一定会奉陪到底。到时候，我就会把你在公司弄虚作假的事情全部都捅出来。我倒要看一看，那个时候你会是什么下场。好，好，算你们狠！潘伟森，比起你对我亲人所做的一切，这根本算不了什么。我一定要揭穿你的真面目。潘董，你太过分了！好歹你也是董事长，怎么能当众打人呢？我今天不是以一个公司董事长的身份打他，我是以一个父亲的身份教训自己的孩子。怎么，父亲教训自己的孩子，天经地义？你们有什么资格指责我？我告诉你们，今天我就是要好好教训教训这个狼心狗肺的不孝女。潘总，你别忘了，长青已经跟你脱离了关系，你现在不是他的父亲，你没有资格教训他。哈哈哈哈！沈长青，你以为就凭你一句话就可以跟我脱离父女关系吗？不，你再怎么声明，再怎么否认，也无法改变一个事实：是我，潘伟森，辛辛苦苦养育了你这么多年。好，怎么，我说错了吗？而你沈长青，你就是这么报答你父亲的养育之恩的吗？啊？明着是一张面孔，背地里却冲着我下刀子。我告诉你，这些老天爷都看在眼里。我倒要看看，你费尽心思把你这个爸爸整倒之后，你会有什么好下场？你瞪我也没有用。谁叫我是你的父亲的？今天我就是打死你，你也得给我忍着。怎么？你敢还手吗？长青，你竟敢打我！他不能动手，我替他。我警告你，长青现在是我的未婚妻，如果你敢动她一根汗毛，我肯定不会放过你。你最好不要怀疑我说的话。既然你都没有把长青当成你的女儿，也别想让我对你有任何的尊重。你听着，长青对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你逼的。这都是你咎由自取。你信不信我对你不客气？好，很好。哼！潘先生，喝茶。慢点儿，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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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玉龙回来了。玉龙啊，爸爸现在很累，你跟你阿姨。她是甄姐姐。还愣在那儿干嘛？快带玉龙回房间做作业去。玉龙，乖啊！走吧，玉龙，跟我去做作业去。爸爸，甄姐姐说她是我的新妈妈。我妈妈呢？我妈妈哪儿去了？甄姐姐怎么会是我的新妈妈？爸爸，我要我的妈妈，我不要甄姐姐做我的新妈妈，你让她走。哎，陈姐，快，带玉龙回房间去。
韦森，我是无心的。跟孩子该说什么，不该说什么，你不清楚吗？告诉你，不要把我们的关系到外面到处张扬，要低调些，收敛些。你把我的话当耳边风啊？没有，韦森，我知道错了，你不要生气嘛。算了算了算了，我现在没心思管这些。怎么了？一进门就看你不开心。还不是因为那个沈长清。我忍痛低价卖出了那么多的股权，就是希望这次跟科恩的合作能够弥补之前的亏损。没想到沈长清在我背后使坏，把我排挤了出去。我真是悔不当初。让你这么一说，其实我走到现在也是沈长清害的。之前就是因为他留了我的化验单，然后又偷偷拿去曝光，才会把我害得这么惨。这个沈长清，他根本就不是真心对我，他从头到尾都是在利用我。现在才明白有用吗？韦森，沈长清他这么毒，你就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吗？再任由他这么搞下去，还不知道要闹出什么事情来呢。哎呀，我能有什么办法？现在金瑞、徐坤还有一大票的股东，都摆明了护着他。他要是出了什么事，他们还不第一个怀疑到我的头上，眼巴巴地盯着我呢。韦森，我有一个办法，既能达到你的目的，又不会让别人怀疑到你身上。什么办法？我的办法就是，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李佳啊，哎，你开完董事会啦？这份合约你收好了。哦，好。对了，上次我让你办的那个事情办得怎么样了？我办事，你放心。昨天我已经对外宣布了沈氏集团将和科恩公司合作的消息，今天的经济新闻已经报道了，股东们肯定会对我们沈氏恢复信心的。噔噔噔噔，我上网一看，哇哦，你看，沈氏集团的业绩一直在平稳上升。太好了，这样的话，潘伟森就不可以拿业绩下滑来对付我了。该死的科恩，这个时候插进来，把我所有的计划都打乱了，这下该怎么办？他这个人真逗，把大家逗得都很开心。点餐吧。好。原来你在我心里已经是抹不去的。要不要换个地方？不用了，说不定以后还会再碰见。难道每次都要躲着吗？你没事吧？没事。为什么爱情的道路他们或许只是很普通的饭局。既然分手了，普不普通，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你看看你的样子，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世界末日呢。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好了，我很饿了，开吃吧。来，这是你最爱吃的。因为我们逃不过命运。
就是沈长卿吧？你认识长卿？你忘了？我曾经在爷爷的生日宴上见过他的。对啊。沈小姐很不简单，听说她最近从众多的竞争对手中争取到了和英国科恩的合作机会。文静，其实今天我找你出来吃饭，是想告诉你，我对长青的感情。我了解你，你心里只有沈长卿。对不起啊，不是你不好，只是在我的心里，对长青的感情，谁也无法替代。虽然我们之间出现了问题，但是我知道，我这一辈子都不会再爱上别人了。我明白，我知道怎么跟我母亲说。林浩，其实我对你挺有好感的。本来我很反对这种父母介绍，可是因为是你，所以我很高兴。没想到我这么直接吧？不过你不用担心，我要嫁的人必须是真心喜欢我，心里只有我一个人的。你心里已经有了沈长卿，已经不符合我的要求了。你放心，世界上好男人那么多，我不会缠住你不放的。我不是那个意思。不管你是什么意思都好，总之，我希望你和沈小姐有情人终成眷属。我妈说的没错，你真的是个好姑娘。世上的好女孩也很多，但是真心人只有一个，这个道理我懂。可是你和沈小姐已经分手了，你能确定她还爱着你吗？我爱他是我的决定，和他的态度无关。林浩，我支持你，你自己要有信心。我觉得他还是很在乎你的。刚才他看到我们进来的时候，脸一下就白了。我想，他可能是在吃醋呢。这周轮到我打扫街道，可是我不想走，所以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不行，我刚刚和大脚牛已经约好了去游泳，你自己的事情应该自己。如果不是沈长卿从中作梗，今天跟科恩先生签约的应该是你。现在所有的人都知道沈长卿，有谁还会记得韦森你呀？再过一段时间，恐怕沈氏就没你的位置了。你用不着在这里给我煽风点火。我知道你心里想什么。我告诉你，你那个计划我不会用的。我不会拿我儿子的性命去开玩笑。你呀，安安生生、老老实实的给我照顾好玉龙，我还可以让你过上舒心快乐的日子。如果你胆敢在我背后打什么歪主意，伤害了玉龙，我可饶不了你。哼，韦森，我是为了你好啊！哼，我是在为你抱不平。你为沈氏操心劳累了这么多年，结果沈长卿那个没良心的一回来就夺走了你的一切。你跟他讲骨肉亲情，他把你当爸爸了吗？你看看他最近对你做的这些事情，哪一件不是掐着你的喉咙？现在
他已经是沈氏的总经理了，手里还握着大量的股权。如果你还任由事情这么发展下去的话，用不了多久，他就会把你从董事长的位置上踢下去。韦森，我真的是为了你好，我跟了你这么长时间，一直都是很听你的话呀。我是真心的想跟你过一辈子，我当然会全心全意的为你着想。玉龙他是你的骨肉，我怎么忍心害他呢？珍珍，这件事情你就不用管了，你帮我好好照顾好玉龙，我以后不会亏待你的。韦森，沈长清的手段现在越来越高明，如果等到他出手，只怕你后悔都来不及。好了，这事儿啊，你不要管了，我心里自有主意。哎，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林浩，这么巧啊，没有想到在这里都会遇见你。我可以坐下来吗？请。那个女孩叫文静，是我妈好朋友的女儿，之前有很多事情托她帮忙，所以今天约她出来吃顿饭。我跟长青订婚，都没有好好敬你一杯喜酒。今天正好，我开了车喝不了，以茶代酒。我跟长青敬你一杯。是啊，林浩，来，我跟金瑞敬你一杯。这个戒指可是要戴一辈子的，我不会再让你离开我身边。你看，文静一个人坐在那儿很久了，你要不要过去陪一下她？长青，还记得那天晚上我对你说的话吗？我今天想告诉你，我是不会改变的。我吃饱了，走吧，买单。我去一下洗手间，你在停车场等我一下。嗯。
你好，沈小姐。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我？当然记得，我们还见过一次面呢。你叫文静。沈小姐记性真好。叫我长青就好了。我妈妈和林浩的妈妈是几十年的好朋友，他们一直希望我们两个能在一起。我对他也挺有好感，小的时候我们经常一起玩。他很有正义感，让人很放心，也很安心。我见过很多男孩子，没有一个能比得过他。林浩的确是一个可以托付终身的人，你跟他在一起的话，一定会很幸福的。人这一辈子，不可能样样事情都尽如人意。你知道他刚才对我说什么吗？他对我说，他对你的感情无法割舍，他不会放弃你的，即使你变了，他也不会有遗憾。是我辜负了他。长青，我真的挺羡慕你的。如果有个男孩对我这么好，我一定毫不犹豫地嫁给他。可是我不明白，你们为什么要分手？我看得出，你也很在乎他的。对不起啊，我问太多了，你不会怪我太唐突吧？我这个人就是喜欢多管闲事儿，明知道不好，还总是忍不住。没关系的，你能跟我说这些话，说明你真的是一个特别善良、特别大度的女孩。我跟林浩这辈子注定是有缘无分，或许你真的比我要适合他。好，知道了。我们今天还真是有缘呢，走到哪儿都能遇到。林浩，那个女孩更适合你。金瑞，你不觉得你这么说有点过分吗？你有什么资格在我跟长青之间指指点点？我跟长青共同经历了这么多风风雨雨，就算我们现在出现了问题，也没有人能够轻易的介入。是没有人可以轻易的介入你们，可阻碍你们的是我吗？如果你们真的情投意合、情比金坚的话，我相信没有人可以拆散你们。林浩，你要顾忌的太多了，这就是现实。不管是长青走入你的世界，还是你走入沈长青的世界，你们都要做出很大的牺牲。就算你们不顾一切的在一起了，那也只会是彼此互相伤害。爱情可以没有顾忌，可以随心所欲，但婚姻不行。你们可以随心所欲的相爱，但是不能随心所欲的结婚，否则就算勉强在一起，你们也不会幸福。我能说服我的家人，你能说服谁啊？
你连自己都说服不了，你怎么说服你的家人？你不要再执迷不悟了。你和长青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你给不了他需要的依靠，你何必执着？有时候，放手也是一种爱。长青已经明白这个道理了，为什么你还想不明白呢？如果任由沈长清把潘伟森的财产一点点吞噬，我还能得到什么好处？那我在他身上花的时间，所付出的代价，岂不都是白费了吗？好不容易丁雅琴走了，把潘太太的位置给腾出来，可不能让沈长清坏了我的好事，要不然我的将来可就毁了。潘玉龙，你为什么拿球打我？就要打你，都怪你这个坏女人，把我妈妈赶走了。玉龙啊，你要乖，你妈妈出走呢，是你妈妈有事情，跟姐姐没关系啊。不管，就是你，就是你。好，你在胡闹是吗？看你爸爸回来怎么教训你！你骗人，爸爸才不会呢！你还我的球！你要胡闹是吗？那我就把你的球没收！你还给我！还给我！就不给，就不给你！还给我！破孩子，不给你了！我要告诉爸爸，你欺负我！你还我球！我要告诉爸爸，你欺负我！不哭了，还给你！别哭了，别哭了！我要告诉爸爸去！哎，你别跑！看我怎么收拾你！董事长，您好几天没来公司了，啊，这些呢都是投资管理部最近拿出的新项目的策划书，等待您审批和签字。啊，这几天业绩回升，您之前转让的那些股权，如果想再收回来的话，可能要赔一大笔钱。够了，我不聋也不傻，用不着你来一个劲的提醒我。对不起。那这些文件它随便挑几份我签了就行了。哦。就这几份吧。还有一份啊。哦，对了，这还有一份。行行，拿走。啊，好好。董事长，那没什么事情，我就先出去了。哎，志豪。啊。上次我叫你查的丁雅琴在外面的男人，你查的怎么样了？还没有查到。赶紧去查。是。小琴啊，你让我给你办的事情，我给你办好了。志豪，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成功的。为了奖励你，我有个礼物要送给你。哦。
这是一套200平米的公寓房，产权已经登记在你的名下，希望你喜欢。林浩，妈，什么事？你跟文静说什么了？说了我应该说的话。我还以为你已经想明白了呢。我问你，文静哪一点不如那个沈长清啊？妈，也许这个世界上有很多适合我的女生，但是都跟我没有关系，因为我只喜欢沈长清一个人。妈，你为什么就不能接受长青呢？沈长清他都已经订婚了，你还想他干什么？他又缠上你了？没有，他没有来找我。就算我去找他，他也不会理我。他根本就不在乎你，他也认为你俩不合适。你干嘛还要想着他呀？你真是有出息啊！所有人都跟我说我们不合适，我们不合适。难道我是机器人吗？就因为我们不合适，按下按钮，过往的一切我都可以忘掉，所有的感情我都可以终止，然后输入另外一个程序，我就能爱上其他的女人。妈，我不是机器人，我是人，我是有血有肉有情感的人。妈，想一想我的感受，好吗？林浩，我告诉你，我是不会接纳他的。我们林家不会有这样的儿媳。噔噔噔噔噔，看看我查到了什么？我查到啊，宋志豪投资失败。他已经几乎把家产赔精光了，但是近期他居然有房产进账。你猜谁给他买的？你就别卖关子了，到底是谁啊？丁雅琴。对了，你再帮我约一下宋志豪，是时候找他聊聊了。单小姐，你找我有什么事情啊？潘伟森有一点，我还是不得不佩服他的，那就是他可以发现宋叔这个人才。沈氏这几年可以发展到现在这个规模，宋叔功不可没。来，长青以茶代酒，敬宋叔一杯。沈小姐有什么事情就直接说吧，我们都是聪明人，说话就不用绕弯子了。我很清楚，你这次找我来干什么？我之所以来这里，就是想告诉你，不可能。你来这里就是为了告诉我不可能？我跟着潘董事长10几年了，可以说没有潘董事长，就没有现在的宋志豪。让我做背叛他的事情？潘董事长现在在公司是大不如前了，不过我也快退休了。潘董事长如果想做点什么，我就帮帮他；如果不想做了，我也落得个清净，也不至于为了那点年薪劳心劳力。我知道宋叔，你是一个聪明人。潘伟森干过什么事情，你心里再清楚不过了。你这么帮他，如果事情败露的话，到时候宋叔你何去何从，可就很难说了。沈小姐，你什么意思？我希望宋叔你能够站在正义的一边，离开潘伟森，这样的话，不就可以不趟这趟浑水了吗？沈小姐，您真是说笑了。我就是一个小助理，我只做我分内的事情。是吗，宋叔？我看事情没有这么简单吧？宋叔您可是潘伟森的左膀右臂啊。沈小姐，我看您是想太多了吧？我和潘董呢，也只是上下级的关系。真的吗？许多事情呢，
不是你们想瞒住就可以瞒得住的。难道他知道什么呢？怎么，宋叔还不明白？哎呀，长青啊，董事长现在正在筹划一件大事，至于其他的事情嘛，我确实也不太了解。就这样，我先告辞了。等一下，你难道就不怕法律的制裁吗？你到底想怎么样？宋叔，你先别着急嘛，坐下来喝杯茶。